大家好，我是跑周到周五英文一起读，这是告五人。如果你不知道他们的话，他们是现在台湾还蛮红的一个乐团，这团名可能也让人有点不太知道该怎么理解哈。告五人，他那个告真的是用那个告人的告，就是在法庭上告，叫 accuse accusation 这个词。那五个人就写了一个 five accuse five， 团名我没有意见。那他这里有一首歌叫《我想要占据你》。这是很轻快的一首歌，我想要占据你，大概是这样。那他的英文歌名呢，我们就看到他在后面的荧幕上有，他在这个 YouTube 的影片里面，在我想要占据你后面写了一个英文，那这应该就是他的歌名了。他的英文写的叫做 How to do。 那对不起，我看到这个就不得不稍微来探讨一下这个东西，看了令人不舒服的部分在哪里。那我知道一定会有人觉得说啊，人家的英文这样挑剔什么这样子，你讲的一定对吗？我讲的大概是对的啦。OK， 我很有很高的信心说我讲的是对的。那我认为这个英文事实上是有探讨的空间的哈。那我也没有管那么多批评的部分，反正我想要做节目就做嘛。所以我们来说一下这个 how to do， 我觉得错在哪里 ？OK， 那但是我要先在。强调一件事情，就是我是告五人的歌迷，他们的一个华灯初上的那个片尾曲非常好听，我自己弹吉他在唱的时候都常常选这条歌来唱。那至于他的女主唱这一位好像叫犬青，也是很特别的一个名字，更是我觉得他正爆了，我的 IG 还有追踪他，所以我是他们的歌迷。 OK， 我不是不喜欢他们然后硬挑他们的这个来讲，不是的，我是因为是歌迷，然后注意到他们的作品，然后才看到这个英文的部分，才把它拿来讲这样子。 OK， 所以并不是我有意要攻击还是说什么的，并没有并没有。好，前面这个导言讲太多了，我们就来讲英文了。 How to do 的问题在哪里？那我先用一个问题来去引导大家探讨这个的问题。有时候讲话会卡。好，所以总之我要先问大家一个问题。那我要问的问题就是，如果今天你要讲一句中文，这个中文叫做哎呀我该怎么办？我该如何呢？我该怎么办？哈，就我们中文有时候常会说嘛，那你遇到一个什么状况，然后你说哦 ，shit， 我该怎么办呢、啊、？Right， 我该怎么办？我该如何处理眼前这个问题？对不对？所以你想到如何该怎么办，你想到的是 what 还是 how？What 是什么？对不对 ？How 的话，则是我们知道 how 有可能有方法可以是 how， 所以 how do you 做什么事？对不对？那就 How are you today？ 你今天好不好？程度的问题这样子，所以 How 似乎能够就它的意义比较广泛一点点，因为 What 就单纯是什么而已。OK， 仿佛是有一个特定的某个物品，我们才会用 What 来问它。那你的名字是什么 ？What is your name？ 你的工作是什么 ？What is your job？What do you do？ 对不对？那 How 的话，仿佛就是 cover 到了我该如何的一个概念。所以很多人可能就会选下面这个选项 ：How should I do？ 我应该怎么办？我应该如何，而不会选 What should I do？ 那文法上来说呢，只有 What 是对的。Yes， What should I do 是 OK 的英文， How should I do 是错误的英文。你不要跟我说啊，也有可能对，没有，没有可能对。这个 How should I do 是一个有欠缺东西的句子，欠缺什么？欠缺一个受词，欠缺一个受词。例如说，我今天新上班。新工作，然后老板说你要做什么什么什么，然后我说哎，这个工作我可能不会做，例如说，我应该要输入什么样的东西进电脑里面才是完成一个资料库之类的，所以我可能就是 How should I do this job? How should I do this part of the job? How should I do something? 你得填个受词给我，才会满足这种 how 这个句子加上 do 后面一个受词的概念。OK， 而至于 what 没有差，如果真的硬要我来解释一下下的话，或许我会说 what 这个字就是我们能用复合冠带来了解的话，它能够拆成两个字，所以这个 do 后面是不用受词的，因为它掉在 what 的身上。这个讲的可能有点笼统，可是我今天也不是很想进入太多的细节。那你说我真的是用文法来了解这个两个的分别吗？不是，我是完全从生活的经验来知道 what 才是对的问法， how 是错误的问法，所以我比较希望用这个方向来走。 what 总之你可以想象可以拆成两个名词的话，这是文法上能够帮助你理解的部分，可是我们不用 delve into it 太多。所以 what should I do OK， 但是 how should I do 欠个受词。来，我们再多看下面几个不同的例子，就是有 involve 到 how 这个字的问法的。
那我把它改成了是一个受词的概念，例如说 I don't know how 后面再接下去，就我不知道该怎么做什么事。那你就来猜猜，你就来猜猜，后面就是下面这几个有哪几个是对的。 OK， 我甚至也塞了我们刚刚提的两个问题进去，就在最下面 I don't know how to do 跟 I don't know what to do 这两个只有一个是对的。如果你参照上面的答案，你大概就知道 I don't know what to do 才是对的， I don't know how to do 是不对的。可是你如果再加一个 I don't know how to do it， 再加个 it 在 do 的后面就没事了。为什么？因为 do 后面有受词就没事了。这里就是这么简单的一个概念。 OK， 所以 do 后面得有受词， because you need to do something。 OK， 所以这个 do 后面的受词不能省。那为什么 what to do 后面的 do 后面受词省掉了？因为它调回了 what 身上，调回了 what 身上，因为 what 可以拆成两个字，大概是文法的理解就到这边。但是我们不能停在这里，所以我这里还有好几个句子，所以我这边先用念的给你听。例如说 I don't know how to skate 可不可以？ I don't know how to swim 可不可以？ I don't know how to love 可不可以？最后一个 I don't know how to like 可不可以？好，那所以这里或许我们从另外一个角度试着切入看看的话，就是在你的 how to 那个受动词，因为这个 to 后面的动词形成了一个不定词嘛，对不对？就 to 加原形动词，这个不定词里的这个动词，它后面到底需不需要有受词，或许才是这里真正就下一步的关键。 OK， I don't know how to do 是错的，因为 do 后面一定得有一个受词， because when you do you do somethingOK， 这个 do 不是助动词哦，是真的做什么事情哦。那 again what 的后面 do 后面没差，因为 do 后面的受词掉在 what 身上了，所以 again 我们这里已经讲三次了，就这样，所以 what to do 后面是没问题的，不用加的东西的。那至于上面的我们刚刚多举了这几个不同的动词 skate 啦、 swim 啦、 love 啦跟 like 啦，这几个里面有没有几个是对的或几个是错的呢？ Yes of course， I don't know how to skate， 这个对不对？这个对，为什么？因为 skate 这个动词不需要受词，所以或许追根究底就是后面这个动词到底是不是及物的，才是我们今天讲的大概最重点的部分。所以你如果说 I don't know how to skate， 没问题，因为 skate 后面本来就不用受词。我换一个方式问你，我说你周末都在干嘛？你跟我说我都在溜冰，因为我喜欢溜冰。所以说 what do you do on weekends？ I skate， 句点。需要受词吗？不用，就这样，对不对？那同样的 swim 这个动词需不需要受词？你在举一反三想象一下我刚刚的问题，你周末都在干嘛？我游泳啊。So what do you do on weekends? What is your hobby? I swim， 句点，可不可以？可以。所以我不会溜冰， I don't know how to skate， 没问题。我不会游泳， I don't know how to swim， 没问题。那 love 呢？ Love 有没有受词？当然可以， I love you， I love something。可是 love 可不可以不没有受词？答案是也可以。 OK， 也可以。我们都需要爱，爱什么没有一定要受词，说真的我们都有爱的能力。 So humans have the ability to love， So to love is an ability， 所以 love 这个动词可以及物可以不及物。所以 I don't know how to love， 这是一个渣男发自内心的话，我不知如何去爱，这没问题。所以也就是说前三句都 OK 耶。所以 I don't know how to do 是错的，但是 I don't know how to skate， I don't know how to swim， I don't know how to love 是没问题的。最后一个 I don't know how to like， 这个我认为有那么或许有点争议，因为或许 like 这个动词经过了这么长的时间的演变，慢慢变成可以不及物也不一定，不过我觉得不舒服。所以这里的 I don't know how to like 的话，我是觉得是不 OK 的。我觉得 like 这个字还是必须有受词的。OK， 还是必须有受词的。例如说我问你说，这个东西吃起来怎么样，然后你跟我说我喜欢，那你可能想直接翻译成了英文说，How about this food? You know, I made it. How do you like it? 然后你就说 Yeah, I like， 句点，哈，错掉，就没有 I like 句点的这个英文结构。 OK， like 得加个受词。 OK，所以像我问问题也是一样， How do you like it? 我不会说 How do you like, right? 所以 like 得要有受词，所以这里的我不知道该怎么喜欢一个东西， I don't know how to like 是错误的英文。 OK，
所以 recap 一下，总之追根究底，这个 how to 后面接了这个动词，不定词这个结构里的这个原型动词，它必须是不及物的才可以没有受词。要是它是及物的，你得补一个受词给我。所以因此 how to do 是错误的英文。OK, how to do something, 你补个受词给我就没问题了。大概是这样。但 again, 可能一定会有人觉得说，他们这种是属于艺术的创作，你不要跟我讲那么严谨的文法。好，我也接受这个说法，只是说身为一个会讲英文的人，看到这个就会有那么一点该哟，那个台语我真的不会讲，就是有点别扭。OK, 那个别扭感就是如果看到正确的英文就 bam, 就没事。那看到有那么一点不对的英文，那别扭感就一定会涌上来。那我身为一个做频道的人，我就会把它拿出来做一做。好 ，But again, 我是告五人的歌迷，他们的歌真的非常好听。那尤其全清真的是太正了。好了，讲到这里可以了。我是 Paul, 我们下次见。